朋友们好，欢迎来到海音乐器民谣吉他弹的教学。今天的这期视频呢，我们继续来分享流行歌曲在4/2、4/3、4/4拍当中经常用到的分解伴奏节奏型。那么，如果这些伴奏节奏型我们要分级别的话，今天我们要讲的难度呢，在7级到8级左右的难度。那么，如果你是第一次刷到我们这样的视频呢，建议大家呢关注收藏起来，以便呢反复的学习。因为我们这个视频呢要讲好几期要讲20条左右前面我们已经讲了好多条和好几期了那么我们看今天的第一条练习。那么这个练习呢多了一个节奏型，和以往我们讲的节奏型呢都没有碰到过，就是多了一个什么呢？前16后8。那什么是前16后8呢？就是前面是16分音符，后面是8分音符，这个从字面上就很容易理解所以说呢，我们这个节奏型呢就是前8后16加前16后8，前8后16加前16后8。那我们前16后8的节奏型该怎么念呢？就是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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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前面是前半拍，我们如果4分音符的话，前半拍是2个16分音符组成，后半拍呢是一个8分音符。那么还是老方法，当我们拿到节奏型以后呢，我们要开节拍器来念一念，只有我们念准确了，我们才能弹准确，对不对？那么大家在练习吉他的时候尤其是练这种伴奏节奏型的时候，一定要开节拍器练，只有节拍器呢才能规范我们把节奏型呢弹得特别的准确大家记住，练琴一定要开节拍器，只有开节拍器才是我们正确的练琴方式那么我们念一遍1大大2大大3大大4大大1大大2大大3大大4大大1大大2大大3大大4大大当我们会念以后呢，我们就实际应用。怎么应用呢？把我们刚才念的节奏呢运用到我们吉他上面咱们这边1大大2大大3大大4大大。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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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当我们练好以后呢，严老师呢给大家示范了大概有10小节左右那么大家在练习的时候还是老方法，要练4到5分钟。如果4到5分钟你就不出错基本上节奏是对的，那我们就基本掌握了。那么每天这样坚持练习练习2个星期左右呢，基本上我们就把这个节奏型呢完全掌握了。我们弹唱的时候就不用再考虑这个节奏型，我还要再练一会儿，我们直接上手就可以直接弹唱了，因为我们已经形成一种肌肉记忆了那么如果你练不准确，就是在这4、5分钟之内呢，你还是忽快忽慢，那就是还是前面的工作没有做好。我们要重新回到我们前面的讲解视频跟着节拍器一点一点的把这个节拍器呢跟准，然后再弹这个呢就没有问题了就是这种练习方法。那么我们看下一条练习呢是大家呢很少接触到的也有很多的朋友呢在弹这种节奏型的时候就是不会弹，因为这个用到了一个浮点音符。那么严老师在这里要重点讲一下这个浮点音符。浮点音符呢，就是我们看第一拍，它有个小黑点，就是浮点，这是一个前浮点前浮点音符。那么浮点音符，它这个浮点音符呢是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一拍比如说我们要分成4个16分音符的话，那么我们弹这个第一个这个音的时候，就是我们这个5弦这个音的时候呢，我们要占3个16分音符的长度3弦这个音呢，我们只占最后一个16分音符的长度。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一拍是1秒的话，我们第一个音呢是0.75秒，第二个音呢是0.25秒就是这样的意思，大家这样理解。就是我们比如说以前我们念的16分音符是1大大大，比如说1大大大1大大大，那我们的这个第一拍的第一个音呢，
它就是一哒哒就这么长，最后一个啊三弦呢就是哒这么短啊，就这个意思，大家明白了吧？就是我们按4个16分音符来对待的话，就是第一个音我们要弹3个16分音符的长度，后面那个音我们弹1个16分音符的长度就可以了。那它就是一哒一哒一哒啊。那么整个节奏型就是一哒二哒三哒四哒。但是呢，我们在第3拍前半拍和第2拍的后半拍，大家看在1弦上面又有一个什么圆弧线。那么2个音一样有圆弧线，我们这个就可以当做什么呢？就是这个延音线了。那么整个这个律动我们应该怎么念呢？我们说过那个等待那个音我们念着空，那怎么念？就是一哒二哒空哒四哒，一哒二哒空哒四哒。那么还是老方法，我们要开节拍器，这个有点难度，大家最好跟着严老师一起念一念啊，2、3、4。一哒二哒空哒四哒，一哒二哒空哒四哒。那么我们会念以后呢，就是上手啊，实际应用。2、3、4、5、3、2、3空3、2、3、5、3、2、3空3、2、3。那么整个这个节奏型呢，就是这样练习，特别不容易弹准。希望大家呢，把这种浮点音符的练习呢，要反复的练，反复的练，练的特别的精准啊，特别考验你的这个节奏的准确性啊。那么这就是我们这一条的练习。那么大家看下一条，下一条的练习呢，其实和前面这个节奏型的是一模一样的就是浮点加8分。那么它唯一不一样的就是我们后面的3拍和4拍呢，它弹的琴弦呢不一样了，它把后面那个第3拍的后半拍和第4拍呢弹到了3、4、3弦上面了那节奏和前面一样，我就不给大家讲了，我只是给大家演示几遍那么还是方法我们先念是吧？一哒二哒空哒四哒，一哒二哒空哒四哒。那么整个的这个练习呢，就是这个样子就是这2条呢是有点难度的。为什么说它的难度在7、8级呢？其实它弹了也不是太难，主要是你加上浮点以后配合唱就有难度了这种伴奏节奏型呢都是弹唱配合起来比较难，毕竟我们伴奏是用于弹唱的，所以说我说的难度的其实不是说这个弹的节奏型它有多难，只是你要加上唱以后，它这个难度就在这个7到8级之间了就是说还包括我们刚才讲的2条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就是这么多的内容，那讲到这呢，希望大家呢给严老师点点赞你们的点赞是严老师前进下去的动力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